单身不是没原因，同学你的帅方式也太瞎。刚开始我们跟女生之间一定会有一个隔阂嘛，那我一定会先用一个笑话来打破我们之间的沉默。你要不要看一下我小时候的照片？我觉得我蛮可爱的。是不是很棒？是不是从小时候不是长那样子吗？真的觉得不好笑？男生说好啊，现在都这样。女生觉得幽默吗？眨眼，从头到尾不知道要回什么。我就觉得超瞎是爱法，今晚11点，大学生了没？